我是梨，我是 V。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呢，就是要煮这个乌凤的面，来试试，因为我没有吃过嘛。最近我才发现它的，可是我不知道是不是它已经进入了我们的市场很久，应该是吧？可是我也不晓得，所以我们就一起看下去吧。我们先去煮面，我们先拆开它的包装，先开它的包装。哦，对了，要提醒大家说，我们从这个影片开始呢，我们的 Elvis Channel 已经成功的换名了，成 Elvis Festive Snow。对。你看他有教我们怎么煮，有没有看到 fried ramen？ 然后他说要把这个盖开到一半，然后把 pour boiling water 到这边。哦，对了，我们的那个口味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我们口味是不一样的。口味是 spicy mayo， 我的是 spicy curry， 有没有看到？那我们就把所有这个叉子还有副叉子，对，然后它的这个是什么 spice 吧？应该吧，都所有，反正应该是把所有的东西，然后有酱油进去里面，还有哦，这个我的是这个的，你的是什么？等一下我先把它拿出来。哎，我发现它的颜色不一样哎，就是它是那种它的，其实它的颜色也是不一样，可能就是为了让他们有分吧。这个就是我的，有对焦吗 ？OK， 没有，这是我的。OK， 然后呢，我的还有这个是我的。然后我们这个是酱油，应该酱油是你的是怎么样的？我的酱油是这样子的，不一样的，有一点红红的。然后我得到了这个应该是因为这个也是不一样哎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对，应该是那种。然后我还有附这个 spicy mayo 的酱，我的是 spicy curry。有了 ，OK， 就是这样子。OK， 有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把水放进去。我发现它里面还有一块一块的东西，没有，我的是只有胡萝卜而已。这个，它反正已经有2块。哦，我的没有，我的只有胡萝卜啊，我不管，先放水啊。OK， 我们现在呢，等。幸好我没有把这个全部东西放进去里面，因为它要先把它的水丢了之后才放的。那我们就先等个4分钟，然后在这期间呢，我们要做 yogurt banana 还是 banana yogurt， 就是配这个，因为其实好像有一点太单调了。对，然后我就先把这个盖下去。那我们就等一下再来看它。我们先做那个。来，我们刚刚呢就是吹那个 banana yogurt， 然后过了10分钟，天哪，烂了。好，不管，反正我们现在呢就是因为你 OK。好，那我们就是要把这个全部的酱油什么下去 ，spice 啊，全部都放下去。哎，我觉得，因为它的面就是有一点没有那么烧了，可不可以放呀？为什么是这样子的颜色？奇怪哦。我的也是我的也是好奇怪的颜色。通常的那个 spice 不是应该白色嘛，然后它是这样子的。这个你的是那个 spicy mayo， 我的是 spicy curry 的那个颜色，是这样子的，有点金黄。我的是棕色吗？棕色嘞，好像有点像胡椒的那个。不管，咱们先放一道其他的。它好像不能融化。通常就是油跟那个酱油会融化的，可是它融化不了。不管，就先来放。哎，我觉得它酱油好少哦，你看，就这么一点，那么一咪咪，有点惨。小们来试试看它是怎么样的。哎，丢哪儿？然后。就把这个 spicy mayo 放下去。哦，我知道它的概念了，是不是那个？就是 Thousand Island 的那种 mayonnaise 啊。我的天，我的手，我尽量不要沾到我的手，我得去洗手了。好，最后一个就是把这个所谓的不明物。这个是红色的耶，你的是什么 curry 吗？
对呀、哦，我不要用它的汤匙，我用来汤匙，然后把它搅拌，感觉它的东西。就是因为这个很难搞的，它碗太小了。最后一道 ，OK， 搅拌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呈现的一个效果，就是反正就是它只是一个怎么讲？哎，我搅不匀，你goreng吗？我搅不匀，你看有一方面是黑的，有一方面是红的。它不能搅到太匀，可是我觉得我的已经很不错了，就是它至少它白白的那种已经没有看太出来了。我的呢比较棕色，它比较黄，它呈现出来比较黄的颜色。好，那我们先试试第一口。我的比较红，可是它应该我印象中它应该是要有一点红的，可是我这个根本放不够。可以了，好，我们先试试第一口 spicy mayo 的来，这个是 spicy mayo 的。那我先试着第一口呀，这样子的话才有概念。怎么样？我的第一触感就是很咸，很咸，然后很酸，好吗？这是第二个口感是很酸。我觉得它除了酸，除了咸以外呢，其实味道都还可以，还可以，就是像我们平常喜欢吃的那个印度米。就是这边的那个方便面就是那个 mee goreng 是一样的，还蛮好吃，可是它有一点酸，可能是因为它的那个 mayo 的那个关系有一点酸。那记得我是我的那个 spicy curry 的这个味道，看怎么样？口感怎么样？哦，我觉得它不辣。真的是，当你吃下去的时候是没有辣的，可是当你把它放在你的嘴里面，它就是会它的那个味道很呛，对，它有这种呛味。可是呢，因为尤其是我啊，我根本不能够沾辣椒的人呢，这个真的不辣，对，真的不辣。可是我觉得说我的比较好吃，是吗？我再吃一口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吃。感觉他们两个是不一样的，不一样的口味。就是如果比如说我们吃其他的方便面的话，就好像比如说这个口味跟这个口味呢会有点像，可是跟完全不一样，完全不同。那我先再吃你的一口，然后再吃我的一口，然后再来下定论，看哪个更好吃。其实。可是我的有附肉还有附那个方便肉给我们，应该是牛肉吧？是吗？它这里是酸的，对，我的是酸的，然后我的比较普通，那个 spicy curry 呢，它的那个味道，咖喱的味道非常重，它不是咖喱，它是那种辣椒粉的味道有一点重，可是其实。吃起来不辣，我还可以接受的这个味道。微辣不是微辣，其实非常就是少许的辣这样子，可是还是有一点点感觉的，还可以，不是完全不辣。然后这个是这个酸的感觉 ，spicy mayo 的第一口感呢，它比较咸，然后带有一点酸味，对。可是我觉得它比较不辣，这个比较辣。当然这是 spicy curry， 我也是 spicy mayo 啊。对哦，对啊，所以。OK，不管，那你觉得哪一样更好吃一点？各有千秋。可是，我应该会比较喜欢我的这一个，因为我本身比较喜欢吃甜，
然后它是有甜甜的，然后它的那个感觉也有带一点点酸，第一口感是咸，可是你吃了第2口、第3口就没有那么咸了，比较甜的。然后它的话，我觉得你要放进嘴的时候呢，它的那个怎么讲，味道非常呛。然后我不大喜欢咖喱的一种味道吧？哎，我其实蛮喜欢的，不知道啊？那你的呢？反正就是我觉得啊，也是一样啦，就是各有千秋。可是我还是会比较喜欢我的这一种，因为你的是偏酸的，有没有？真的偏酸，然后我不太喜欢酸的东西。我觉得呢，都可以，都还可以，是我接受的范围内，就是还蛮好吃的。其实对，其实都还蛮好吃的。可是看你自己喜欢比较酸的口味，还是你喜欢咖喱的口味。对，反正呢，它的结论就是呢 ，spicy mayo 的呢，它第一口是咸，可是偏酸，对，偏酸，它的口感是偏酸。可是整体来说呢，它是像我们平常能够吃到的那个方便面这样子。可是我觉得它整个口感你吞下去之后就是酸的，对，是酸的，因为它有附那个 mayo 嘛，这个 mayonnaise， 所以它比较酸，美乃滋，美乃滋。然后你的呢？然后 spicy curry 呢，它是它就是你刚要进口的时候呢，它就有一点呛的那个辣味。对。可是呢，你吃下去完全不辣，是真的。我就是我呢，连就是我都可以接受的一种辣味，是还不错，都还蛮好吃的。对。然后我要提一下，就是这一杯，这个我看了，我真的就是我们买了一大桶的那个 yogurt。然后呢，我就想说，如果这样子单吃的话呢，感觉有点不太行。单吃真的好吃哎，我觉得就是当你吃2、3口啊，就是还好。就是如果你叫你吃那个一小杯的，就觉得说有点太多，因为上次我吃到怕，所以我就想说 ，OK， 那我们就想来做 banana yogurt。然后它的那个成分呢，就是 banana yogurt， 还有一点点的什么那个 condensed milk 这样子，牛奶就是牛奶。反正这一杯让大家看一看，看不到，就是它呈现出来的看不到味道呢，就是有点酸，就是有香蕉的酸味，有 yogurt 的酸味，然后它的那个牛奶是感觉不到了。可能是因为我们放太多吧，是真的不好喝。可是我觉得，我感觉真的不好喝哎。它其实我们喝到的那个感觉呢，是它没有，它不能够完全，它不能够一起融入在一起。我已经不让，就是它不能够，就是2个像水火不容这样子，它不能够融在一起变成一个好喝的饮料。可能是就是我觉得呢，其实刚刚。就是你还没有加那个牛奶的时候呢，它已经可以接受了。可是因为你可能加太多的牛奶，然后第一你放太多香蕉，放了太多香蕉之后呢，这个可是我觉得它的 yogurt 的口感真的有一点多，这个是真的有一点太过了。好，那我们就不评论那个，我们继续吃面，去吃面吧，要不然这个不好吃啊！真的我不想喝了。吃一下它的肉，都没有看到，你是要这样子好吗？也是看不到，就是因为其实我们前3个的影片呢，我们是用手机拍的，然后我觉得说呈现出来的那个，这个肉完全不好吃，它没味道，是我嚼不均匀吗？本来肉是这样子，就方便肉就是这样子的味道。然后我觉得说，我们呈现出来的那个画面实在是不真实，这样子，所以呢，我们决定就是去买一个相机。然后这个相机，我觉得我非常的满意它的那个画面，这是第一支用相机拍的影片，大家觉得如何呢？应该还蛮不错的吧？应该不错，我自己看也是觉得不错。我这次看我剧的时候还蛮喜欢的。我们的影片就先拍到这里，我们要把这个面吃完，然后继续拍其他的影片。今天我们非常的忙，要拍很多支影片，然后就这样子吧。因为我们的影片就到此为止。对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呢，麻烦你点个赞，让我们知道。
好，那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有追踪我们的 FB、我们的 Instagram， 我们都会放在下面的描述栏里面。希望你们多多支持我们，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